这是我第一次碰到叫不能救的老人。老爷子呢，一辈子非常不容易，总算是熬到退休了。3个孩子呢，也都成人了。然后呢，想好好孝顺他爸，结果查出了2到3个癌症。医生说这话扛不住3个月了。等我们家教主来了之后，说这事儿你别碰了。他说这人不能救，这人不能救。好，大家好啊，大家好，我们又来说轮回故事集啊。今天咱不说爱情故事，咱改说修行。这个修行这个故事呢，我觉得是这样啊，也是当年我去处理修行案例里面是非常非常奇怪的一件事情，就是叫不能救的老人。情况是这样的啊，当时在2020年左右的时候啊，也是稍微小有名气了啊。你看有些人就互相开始去传了，是吧？觉得我们这儿能帮助老人啊，比如说这个超度啊，比如说这个祛病啊，包括也能治点病，对吧？结果呢，就有一个老人的家人找过来了，说我爸辛辛苦苦一辈子特别不容易，把我们仨呢给拉扯长大，结果呢好不容易刚退休，查出了2到3个癌症。这样的话，这医生说这话扛不住3个月了。然后呢，这咋办？我就说咋办的话，这查一下呗，对吧？我说把你老爸的照片拿过来，这个生辰八字啊，还有呢那个姓名给我，现在这人在哪个城市给我，我让我们家老仙儿看一下。当时也没觉得怎么着，就以为是一个生病的老人，就觉得这个啥很正常。然后呢，这时候呢，我就说这个大白，然后你去叫一下这个教主，咱们查一下事儿。然后这时候我就点燃3支香啊，恭敬的给插到了香炉上。等我们家教主来了之后呢，我说教主，那你帮看一下吧。然后我就拿着手机啊给他看一下，说你看看这个人啥情况。然后教主呢说，那你等等啊，我查一下。哎，大概不到1分钟的时间，然后查回来了，说这事儿你别碰了。我一想，我操，啥情况啊？不能碰了，这是救不了啊，还是怎么着？他说这人不能救，这人不能救。我说这是造了多大孽吗？他说根本就跟造孽没关系，这个人马上就要去佛界了。哎，我说为什么去佛界的时候不能救人呢？这太奇怪了，没有天理啊！这怎么回事呢？他说这个是这样啊，首先你的认知必须要改变，不是好人就一定得好报。第二件事情，你必须得好好的这个认识到，就是我们整个的这套体系，天地体系，它是一个叫做培养筛选体系。记住啊，一定是培养筛选体系。所以培养筛选体系总体对这个人是好的，你现阶段吃多少苦受多少累，不在整个体系的考虑范畴之内。这个老爷子是怎么回事呢？这老爷子已经很多是一直在印度那边轮回，一直是一个讲法者，这个苦行僧讲法者，吃了很多苦，包括呢传法利益众生，非常非常厉害，一直是这样。后来呢，有一次投胎之前，地府里人家说这个你快功德圆满，然后老人很高兴，就觉得这个太好了，这么多年的苦修终于没有白做，对吧？终于功德圆满，可以去佛界了。但是呢，跟他说的是，你还有2世的人间苦难没有消，所以你还得在人间再轮回2世。老人一听，不行，坚决不行，我必须马上去佛界。他说你这没办法，他就安排的是2世人间苦难嘛。他说把这2世的人间苦难给我合成1世。当时那个地府的人员都震惊了，我靠，1世就够苦的了，2世合在1世，你这能不能顶得住啊？他就说这样的话很有可能会让你冲击道心。他说没问题，我道心肯定没有问题，让我长寿这些东西。所以就变成这种样子。所以他今生投胎了之后，这老爷子后来跟他们家人去聊的时候啊，非常有意思。然后呢，首先这个老爷子几乎是哪个点儿都没踩上。别人都涨工资了，他涨不了；别人这个都身体好好的，他出问题。大冬天的走到水管旁边破裂了，都能滋他一身啊，就属于是倒霉蛋催的。但不管怎么说，也能算是正常结婚了。结婚了之后呢，老婆也嫌他穷，养了3个儿子。但是你想，他没有福报啊，是不给他福报。人家福报挺好了啊，是不允许他带，不允许他带下来，这你就麻烦他了。所以的话，你之前修行的再好，这福报一点用不上。那你说怎么办？老人只能自己生扛啊，又重新积累功德，就对人都很和善，人缘特别好，就是特别倒霉。然后看锅炉脏活累活干了一辈子，但是不管怎么说，也算是把这个家里的这个3个孩子拉扯成人了。这3个孩子都挺有出息的，这个倒是真的。所以呢，老爷子呢怎么说呢？这个啥一辈子非常不容易。总算是熬到退休了，这3个孩子呢也都是成人了，然后呢想好好孝顺他爸，结果发现身体不行了，这叫积劳成疾，再加上饮食有问题，身体又有一些毛病，再加上因果业力，再加上有一些天罚考验
啊，这种天罚考验是对他是有帮助的。所以呢，这老爷子还有3个多月就要挂了，身上大概我记得啊，记不清楚了啊，但是至少是有2种不同的癌症，有可能还有3种。家里人对这个事情非常着急，就是怎么才能让他爸爸苦了一辈子能够享享福。但是我跟他们说的是不能享福，而且你只能用正常的医院的救治方法，但是我可以很负责的跟你说，一定救不了，偶尔可以延长一下。然后呢，你不要再去找高僧大德啊什么的这些东西神通的人去帮他，没有用。你越帮他反而倒害了他，只要一咽气，马上佛界接引。这是已经是他人生的作为人类来说的最后3个月了，他要把这个关走完了就 OK。所以呢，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是颠覆了我之前的认知。以前我就觉得什么越修行越好，但不是这种样子啊。它整体是越修行越好，但不一定在某一世上它给你展现出来啊，有可能这一世就是倒霉的。但是也没有什么特别好的办法，你必须得去承载这个东西。所以这个是什么呢？这是我第一次碰到叫不能救的老人。然后这个故事让我们清楚了啊，你要有大轮回因果观、大轮回修行观。这种大轮回因果观或者大轮回修行观下，不要去追求某一世的幸福啊！记住，有的时候可能追求不了，但你记住，天地一定是公平的，是非常非常公平的。你做出了什么，一定是对你有所回报。但具体什么时候回报，回报到什么级别，这个东西你不要求，也不要去问，你就记住，天地一定是公平。好，今天呢，咱们就讲到这里啊。这是不能救的老人。喜欢我们故事的，希望点赞、追番、收藏、分享。大家有任何疑问，可以来评论区找我聊天，我一定回。好，大家再见。